村里边的狗，跑得好快呀！带它们去走一圈，散散步。在这个村里边，现在呢没什么人，大家出来跑一跑，走吧。小黄黄，3个。村里边很多狗狗的，到处都是。你看，这家里边也有几个，这里也是狗狗，很多狗的，都是放养的，不关的。这一家也有一堆狗绑起来了，你看到我们狗狗就叫呀，汪汪呀，看到没有，全是狗。这边也有狗叫叫，来走了走了，我爸走了，汪汪走走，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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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村的狗都叫起来了啊！快点，走了。恶狗特别的多，哎呦，跑啊，走了，这都上面的狗叫了，走了走了，带他们到这个高铁站这里逛一圈，不懂为什么又停工了啊？小黑，喂，那。这个地方小狗好跑了吧？随便他们跑了啊，很大很大的一个地方。跑吧跑吧。小黑跟在我身边，那2个家伙已经跑得特别特别的远那边了。好可爱啊！跑吧，就自由的跑吧。喂呀！关于这个高铁呢，为什么这几天又停工了呢？很多传言呢，有的说是广东那边不承认这个高铁，也有的说是因为就是那些挖掘的这些工人呢不清楚，就是把那些树木都埋在地下边去了，然后呢说怕影响到以后打这个地基，因为他们要打桩嘛，怕不牢固。也有的说是因为他们工人这方面那个图纸看错还是怎么的，把那些坐标给弄乱了，铁4院的人叫停了，要重新勘察这个反正什么传闻都有不管是怎么样目前呢是停工的一个状态4处都在停工，都没有一个开工的。但是听说是18号开幕式今天已经17号了，我感觉不到应该是没有办法18号开幕式了，要不然的话今天怎么有人在这里布置现场弄一下搭台什么的，对吧？没看到有什么都没有。就是目前就是这样子的一个状况。这几个家伙跑得越来越远了我把他们叫回来。哎呦，真的是撒欢了今天跑得可真爽了。进来了喂，快点进来，进来了，进嘛，牙膏进来。好，你看回来了，回来，回家了，回家回家回家像只野马一样在这个草原上面奔驰。快点回家喽！小黄还有小黑飞得好快好了好了，回家那来了一只小母狗我们小武同学马上有兴趣了。好了，这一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拜拜了。